啊？这茄子皮你就这样给扔翻了吗？嗯。咱生的这个茄子皮，再弄一个盘花，那个盘花不就生了吗？生的现在开洋出来吃，它不香吗？不香。我香。把茄头去掉，切了一个骨子，然后去皮，这样去掉，再去掉里面多余的肉，然后改成一个正方形，然后四角划开，不要划断，把这个插在这个胡萝卜上面，看，然后就按这种方式插到上面，你看像什么？大风车。对了，然后再把它加个红桃，你看这不割巴的吗？嗯，是吧？